什么啊，第五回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到 Y Diary。我们今天要来到的是拼贴旅团的第五弹。这一次的拼贴要带来什么样的风格呢？这一次我们会带来两个系列的作品，一个呢是充满着古风优雅气质的墨染一色，还有另外一个呢是色彩非常温和可爱的动植物系列的梅次小腹。我们一起来看下去。墨染一色系列我们使用到的是它的白狐三，其他还有使用到乐意的古色曼殊沙华的情歌，以及自己印出的彩云。这一次的古风人物啊，真的是我非常中意的素材。你看一下他们是多么的气质非凡啊！他们两位白狐的身姿配合在一起，就像是一位奏乐啊，一位起舞的感觉，画面之美的呢。旁边呢还有彩云啊、花朵以及泼墨的设计，是想要营造出一种静谧当中都带有着韵律的感觉。我还特别喜欢那个古风的窗外有一些云彩，就好像置身仙境啊。希望我们呢有把这样子的古意穿插出来。第二个拼贴我们使用到的素材有墨染一色的暗香疏影，其他还有曼殊沙华的情歌，以及自己印的如幻。好，我们来看到这个拼贴，因为主题啊是这一种高级的梅花，所以呢我就是想说要不要在画面上多一点留白，营造出一种仿佛在雪景里面的感觉。那在这之中的每一寸红啊都显得特别的显眼，也特别出彩呢。然后再搭配这一位花仙子，好像就是在这一片花当中飞舞一样，美得不可思议啊！搭配上一些活泼的云彩啊，就显得它非常的灵动。好，那我们也搭上了像这样的中文字，虽然说画面里面呢没有雪也没有蝶，但是就是可以给大家一种想象的感觉，我们仿佛可以想象得到那样子的美景啊。这个作品我们使用到梅次小铺的绿的礼赞，其他还有自己印的框染，还有齐杰先生的 Letters to Life， 以及日式和纸，还有素材纸。噔噔，来，大家有没有看到这几位绿袖眼？他们的出现呢，我是想说要让这个画面带一点生机感。在这其中呢，有很多层次的绿色系素材啊。老实说，我觉得搭配的挺巧妙、和谐的，没有冲突感呢。不管是这样子的手写字类型的纸胶带啊，还是它的打底素材，都可以来衬托这几位愉快的小鸟朋友们。在这其中呢，也透过这些红色的小浆果，带来一点俏皮的色彩，都想和他们一起跳起舞来呢。所以我们想营造出一种活泼和谐的感觉，希望大家可以一起享受它这其中的绿意盎然。这个拼贴应用啊，我们使用到梅次小铺的紫藤花，另外还有喵大以及木田森果的作品。来，我们来感受一下这片紫藤花廊道的美好，这是不是有一种很浪漫的气息呢？似乎是个会出现在偶像剧的场景，美好但是带点非现实感。那这两位女孩啊，也是呈现这种梦幻的姿态，就坐在这花当中，是不是让人家觉得非常的有意生姿呢？她们仿佛为这片美景而生啊，在这片美景中与花朵们相辅相成。那像这样子的姿态啊，其实是蛮难模仿的啦。我自己觉得，我们就不妨透过像这样子的花中精灵们来实现美梦吧。不过冬天应该是有蝴蝶的吧？冬天台湾可能有啦，不过台湾平地比较少下雪。
所以他们两个要存在在一起可能有点冲突。每一个回合啊，都可以让我们邂逅到很多美好又很有气质的设计师呢。我们也会继续在拼贴这条路上努力不懈，也欢迎各位和我们一起练习哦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的话，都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哦。想看更多更详细的拼贴美照的话，欢迎追踪我们的 IG 哦。好，大家再见啦，拜拜，嘟嘟。